我是来自东北国际的选手，幺七七，给各位评委老师带来一首苏黎世的《从前》。一路一路一路从你到手，为你跑过山，为你掉入海里，一遍一遍一遍读你留下的书，不是责怪你，只是会想你。你过得好吗？你过得好吗？他受伤了，曾经的辛苦还历历在目。你过得好吗？你过得好吗？会想起我吗？如果你幸福，请对我微笑，我会看着你到人海的那